朋友，欢迎您回到娱乐漫谈。现在我们请到 Long on Time 的负责人 Andrew B 来跟大家见面。Andrew 你好，周伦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像每隔几年啊，这个经济的环境，还有贷款的利息的环境，加上房地产的搭配，那这次更多了几个原因，就是碰到股市的下跌，对，从四月跌，五月也跌，十年公债的回收率上涨，最高在最近曾经破了3到3.2，对，但是在我们录影的这一天呢，是少跌了一点，变成2.7多少，可是这个已经严重的影响了一般贷款人的心理的一个因素，然后同时现在又加上了俄乌的战争，这个通货膨胀一点都没有改变，哎，虽然是加了利息了，那联储局的主席已经很明显的说到，在未来的两次各加50个百分点是可能的，他说他绝对不赞成上涨75个百分点，而是50个，就是0.5，这个也蛮多的哦。对，我想现在整个包括这个房地产股价大跌啊，这个房屋贷款利息也是涨得非常快。我觉得最主要原因当然是起因还是通胀，但还是最主要原因还是说市场对未来的不确定性以及这个恐慌性嘛，造成这个不管是股票市场也好，还有债券市场也好，都是过度抛售。我觉得这个意思就是说，那我对未来来讲还是蛮乐观的，就是说我们如果现在以2008年金融危机相比，我们现在不光是工作市场啊，还有这个整个 financial 的这个 system 还是相对它的 structure， 哎，对，还是处于非常这个健康的一个状态啊，所以现在也就是说，我相信的联储局通过这个大幅加息，应该会把这个通胀能够控制住。当然，就说控制到什么样的水平啊？他期望在2%，能够到2%吗？通膨现在是8.5。对，我觉得只要说，比如每个月这个 PCE 啊，或者这个 CPI 指数，只要是稳定下降的情况下，市场觉得说，哦，现在这个通胀已经开始控制住了，被控制了，被控制了，已经开始在慢慢下降的时候，我想这时候市场就会相对的会好一些，这个利息信心就回来了，哎，对，这个信息这个利息也可能会回落一些，所以利息回落不是因为供应链，供应链不是借着增加利息就可以弥补的呀。对，现在当然现在我们看，一个是中国方面是不是能尽快的这个开始开放，哎，对，上海现在已经可以出入门户了，我相信这个就是一个时间问题嘛。那另外一个主要问题就是这个联储局在过去这个过度宽松的货币政策拖得太久，拖太久了，可能这个药下得太猛了。那如果他现在大幅加息啊，然后又包括缩表啊，我相信应该很快会抑制住这个通胀。当然这个代价就是说一定会造成股市大，经济会放慢一些，对。现在也有报道说，就假如说，比如说在过去，在未来的几个月持续下跌的话，那联储局也可能会宣布，比如说加完两次息就不再加息了。也有这种可能，因为我们看这个2008年，实际上有过几次加息嘛。但当时也是这个，当股票大跌啊，后来他又降息了，对，他又开始降息了。所以我相信，从目前的整个经济状态来讲，应该还是处于健康的状态。那么只是一个时间问题，能够慢慢的把这个通胀问题能够控制住。我相信这个不管是我们经济也好，还有房屋贷款利息也好，基本都会走到一个正轨上面。所以在2022年的这种涨利息的环境，唯一比2008年好的就是我们的就业率还是蛮高的。对，因为我们看这个当时2008年的 Lehman Brothers 倒闭之后，哇，那个好恐怖的。对，而且造成了几百万个工作机会就是丢掉了。然后当时整个这个银行系统也垮掉了，所以当时基本我们房屋贷款基本没办法贷款嘛。所以那个情况，好多 program 都不存在了，都不存在，没有人 funding 嘛，所以那个时候比现在要更糟糕，更糟糕哦。现在各种 program 都有，对，只是也是很便民的，就是利息高了一点。没有错，现在因为这个利息呢是跟这个美国公债，跟这个以这个房屋债券为 backed security 相关的，那么现在这个市场就是大幅的抛售这些债券嘛，造成这个利息上涨。
那一旦这个市场稳定住啊，这个慢慢又开始回购这些债券呢，可能利息就会降下来。嗯 ，OK， 怪不得你觉得还蛮乐观哦，对于前景。但是这个通货膨胀、利息高涨，对于房地产现在是有受到影响的。对，我可以明显感觉到最近的这个地产市场就 slow down 嘛，不管说这个去看 open house 人呢，还是下 offer 人呢。都蛮这个谨慎的，蛮这个，就是不像去年那么。你觉得他们是在怕什么？这个我想这个一样嘛，因为第一个来讲，他的down payment少很多，因为这股票down payment少了，然后股票 monthly payment 的又高很多，高很多。Yeah, 所以基本上从他这个贷款角度来讲，他这个 buying power 少了很多。但是他们对于自己的 job security 没有动摇信心。对，所以现在看就是我能感觉到这个 buyer 还是很多，房子还是供不应求。嗯，所以现在我觉得房价跌只有一个可能，就是说一个是这个seller 这个 panic， 比如他降价抛售的情况下没有发生，现在对没有发生，没有或者说这个 buyer 这个 financial 根本贷不到款的情况下也没有啊，也没有发生，所以现在这个特别是我们湾区这个市场就很难，房价说很难有太大的跌幅了，并且现在的政府啦、联储局啦，他们也不可能让很不好的历史再回到我们的整个的国内的环境中间嘛，对吧？好的，那么现在的这种情况，那你觉得买方或卖方他最正确的心理建设又是什么呢？我觉得这个事啊，首先是这个还是要那个不要太过恐慌嘛，因为这个市场就是一个时间问题，因为现在整个经济好像是一个大家在 play 一个数字游戏一样嘛，就是有涨有跌。那么基本上我们从贷款角度来讲，你要做好准备，因为从过去这两年的这种市场 up and down， 我们可以就是说学到一些东西吧，就是说首先来讲，你要保证一个非常正常的 cash flow， 就是说你的这个每个月，这个比你有多少固定资产可能来得更重要一些。嗯，也就是说你要流动资金是吧？对，一个是流动资金，另外一个是 cash flow， 就是你每月的这个收入与付出的这个平衡嘛。嗯，因为这种情况下，你才真正能够抓住机会，因为本身我们看，所以您说的 cash flow 是大钱。对，因为现在市场跌这么多。如果你换个角度想，可能是也预示着一个新的机会正在慢慢开始。真的是危机就是转机。对，所以大家我深信要从这个 financial 方面做好一个准备嘛。嗯，好，明白了。要贷款或者是房地产，不管是买或者是卖，请找 Andrew B 408-781-8898。非常感谢您，非常感谢您。好的，观众朋友，我们这一段到此结束，还有一段访谈，不要走开，马上回来为您呈现。